好，我是阿元。看我的脸，最近不懂怎么，应该是太过干了，所以敏感，有一点红红这样子，而且又有一点痒。请问有人要 sponsor 我面膜吗？OK， 我们呢现在就打算要出门去吃啦。然后在出门去吃之前呢，我就打算拍这个影片，就是我们今天要挑战，我跟 Cherry 两个人挑战一整天不可以跟对方讲话，冷战一整天，谁都不可以跟对方讲话。Cherry，Are you ready？ Hey Cherry，Are you ready？ Don't talk to me， 啊，不可以跟我讲话。Cherry 不可以跟我讲话啊！你看他已经开始了，他不跟我讲话了，他已经开始不跟我讲话了，他只用手语。你看 ，Hey， Are you ready？ Don't talk shit with me。Hey， Don't talk shit to me。会怎样？对不起，我英文有点差，可是我还是想要讲。你想要再跟我讲话啊？你是不是也不想要跟我讲话嘞？其实我才不要跟你讲话呢。啊，没有，我们要走出这个门才开始，在开始之前，我们还可以讲多两句先。你有什么遗言要跟我讲？拿杯出门。Ready, Miss Cherry? Miss Cherry? Miss Cherry? 哇，你已经开始了啊！我还没有开始，我们走出这个门才开始。啊，快点跟我讲多两句话先，不然我直接到晚上不能跟你讲话了。没有话跟你讲。真的没 ？OK， 你不爱我了，我认识了。这样就是不爱。Oni， 对不起啊。你看 Oni 已经开始这个挑战了。他已经开始了。Good girl， good girl， good girl。Oni 出门了。Oni 已经开始这个挑战了，所以他是不会跟你讲话的。他已经开始这个挑战。准备啊，踏出这条线，我们就到晚上不可以对话了。原来你这样爱我了。哟。OK。来，清楚。遵守规则啊。谁跟谁讲话，谁就被拔一拔。Dixon 已经在下面等着我们。饿了，我也是饿了。可是你的朋友全部还没有醒，你有什么看法？小明，在周末你去看一下。你去叫他醒，我早上叫一轮了，他不要醒。你帮我跟 Cherry 讲，问他等下要吃什么。我觉得他应该听到了。我不能跟他对话，所以你要帮我传话。是传话筒吧？他有回应你吗？他讲 whatever。 他讲 whatever 啊。 whatever。 OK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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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K， 我们现在就到了吃东西的地方，所以我们现在就要 hold the menu。 我已经选好我要吃的东西了。传话给他一下，你问他要不要再说这一个炒饭吗？
你讲嘞？你跟他讲没有？他讲我还需要讲话吗？没有他讲吗？他讲不需要保留的意思。OK OK 。还有讲不到。OK， 我们现在要买魔力的零食。魔力的零食完了。江班小明完了。啊？江班小明完了。完了，买啊。没有了，他的。没有，你帮我问他，这样子是别样。这样子是别样啊。你叫他选其他款。选其他款。不一样口味了。不一样口味了。谢谢。哎，中心，那个，举手之劳，举口之劳。OK， 我们现在就一如往常的，每一个月都会来一次的，就是来补我们 Sub House 的货的日常用品那些。Maggie 面是每一次来都必须要买的。Sir， 你帮我问一下 Cherry， 我们家的那个。冲凉的还有吗？冲凉的还有吗？很累耶。还有回答你吗？还没有。还没有回答你，再帮我问多一次。冲凉的还有吗？小明哥讲完了。完了啦，仆街。哦，他讲完了啊。哦。OK OK， 这样我去拿。去拿。OK OK，Cherry 跟小明讲。我们冲凉完了，所以我才去拿。各位，你们看我们吃 Maggie 面的量，我们 Sub House 总共七个人，然后我们吃的快啊 Maggie 面的量，这样算打广告了。哇，这其实可以。软植入。软植入。你帮我一个忙。啊。帮我问 Cherry。啊。我们上次买了两。上次买的两支牙膏，牙膏啊，用完了没？用完了没有？他讲是还有剩的，看到吗？好像还有剩，还有剩，就是还有剩。这样你再帮我问他，有需要再补吗？有没有需要再补的？你觉得呢？你问他还剩多少钱？多少钱？你明天几号的哦？你充两千多啊？每次好像还一条，好像还一条啦。就不用买油喽，可以不用买，不用买油啊！三次木哎，他许愿，他跟他讲话，他讲这样子我拿三次木哎，这样子哦。OK OK， 来来来，这样你帮我跟他讲，晚上再看讲啊。晚上再看讲啊，行。OK 啦。啊 ？OK 啦。OK OK。OK。OK， 我们现在就回到来Sub House啦。然后该整个下午我都在剪接影片，然后 Cherry 就在跟 Oni 玩。因为现在已经是从早上到晚上了，所以应该是差不多可以结束挑战了。阿旺，你觉得可以结束挑战了吗？你觉得可以结束挑战了吗？你帮我问 Cherry， 可以结束挑战了吗？可以结束挑战。他讲我。他讲啊，结束。OK， 这样你再帮我问他，确定吗？确定吗？有没有麻烦呢？是的，确定。OK， 所以现在我正式宣布。我们的挑战结束啦，所以我们可以讲话了。无聊哎，别拍拍这种无聊的 content， 广告商都不会找你哦，那这样子。放下现在快点。那个歌曲真
OK， 各位，所以今天影片到这边结束了，拜拜，我们下集见。突破60万订阅啦！接下来让我们一起冲向70万订阅 ！OK， 在我70万订阅的时候，我将会送出 iPhone 11 Pro。首先，你们必须要做的事情就是订阅我这一个频道，打开小铃铛，然后 follow 我和 Cherry 的 Instagram。在我到达70万订阅的时候，我就会随机在一个影片的留言区，再随机挑出一位幸运儿，把这一架 iPhone 11 Pro 送到你的家。而且，当我抽到你的时候，我还会让你自由选择你想要的手机颜色，我再去购买你想要的颜色，然后再寄到你的家。不管你是住在任何一个国家，我都会把这一个幸运的奖品送到你的家门口。那抽到你们的时候，你们一定要是有订阅我的哦，不然我就会再重新挑过另外一位幸运儿，所以不要骗我啊。 OK， 就让我们一起迈向70万订阅吧。 Woo！